花房，大花房，有呢，这咱两个吃不完，快，去，给你两个垒包吃，去，哦，你看你后面多小，这儿，哎呀，福溜儿咋又到这里了？哎，福溜儿，来，哎呦，这猛花气坏了，来这，你吃吧，快吃！看不见吗？这两个狗这儿没灯吗？这两个狗，快吃！吃饭个猛花。喂水，还一剩这些喂水，打到公屏上，快，打到公屏上。大黄蜂。来，这今天都不睡了，吗你啊？睡，练，我看见吃的啥都不好吃，你看见吃的，给，来，不吃了这个。快来！感谢英文字母小姐姐送的大跑车。北京多吃点啊，行，北京多吃点。感谢吴心女，感谢英文字母小姐姐送的大跑车。大跑车吃，快吃。这些给北京，行了，吃呀！给，快吃！哎，这些狗现在都是让我喂，哎呀，不喂就不吃。你看，现在人都喂习惯了，不喂就不吃。哎，你可拉倒吧，让圈吃，来吃。市场大象，快吃！给，这吃。大象，给。东，给。吃。明天禁止投喂啊！明天我监控上要是看见谁投喂啊！我可不客气了啊！这话都给你说到前面，别天天投喂。给外面的吃点，外面早都喂的，外面的狗一天比狗场的狗都吃得好，一天牛肉狗粮。感谢茉莉小姐姐送的大跑车。明天禁止投喂啊！谁要是投喂，我在监控上发现啊！我跟你说，发现我真的不客气了啊！话说前面啊。直接轰出去啊！轰出狗场。青黑一天这老多小姐姐喂了，你还担心青黑呢？人家妈搁这儿呢。感谢茉莉小姐姐送的大华子。这下播了还来收个华子呢。六大黄蜂。溜，等会儿来一根。哎呀，你们恨不得让我死了呗？歇会儿行吗？在狗场的时候不说，我进屋了，溜大黄蜂。过生日来吃蛋糕啊！吃哦！今天咱还有一个小姐姐过生日呢，这现在这都会过生日了，都来园区过生日。喂老吴行，你这狗千万别喂了，喂老吴都行。
老咋喂都行。培根，兄弟姐妹们。老吴嘴咋这么干？不知道，一直这样。啥东西叫着呢？啥来的噗噗噗的？皮皮呢？皮皮在哪呀？皮皮。没点关注的给我点点关注，点点关注。喜茶没喂，喜茶咋都没喂？都喂了没喂？我一个过的，我还不知道谁没喂。一看你都没好好看直播。耳机响了，对，就耳机响了。手机要爆炸了，手机咋能爆炸了？缺维生素，多吃点水果。嘴皮干是缺维生素吗？这你们为啥懂得这么多呢？啊？我得等宇哥回来，我得检查去，检查呀，看有没有。赤峰都喂了，哪个没喂嘛？我一个过的，我还能知道我们哪个没喂。走，吃蛋糕去，走，都去。那小姐姐好多狗吵过生日了，给唱个生日歌。走，都去，走。看哪个小姐姐过生日呢？谁过生日呢？过生日的人了。灯都熄了。灯熄了干啥呢？等会儿。来了啊！等会儿。再唱一遍。快来，人来，还，都还来。重新来的嘛，你这。直接把灯关掉，我们把就这个，就是那个海底捞那个。可能还有。等会儿，蜡烛都没点呢。蜡烛点了。还有一个大的呢。还有小的。谁过生日的吗？美女。那个把那个带上呀，把那个带上，生日帽带上。给脸上抹线，来，快来！哎呀，快点，不要动，手放开，快点。对。来，带上。这边点起。不要插着干啥？把这个带上，那个带上，把寿星带上。行，咱这过生日，你看这多热闹，这都是热闹，这多热闹。以后你们过生日都来狗场，咱直播给你们过。感谢顾燕送的大跑车。唱！生日快乐！打到公屏上。谢谢大家。我这写，跪下谢。谢谢大家。跪下谢。谢谢大家。好，关灯，都关了。特别的日子里，唱呀，大声唱呀！我们来相聚，带着满满的关爱。荧光灯闪起来。祝你好运常伴，点了蜡烛，心相互牵。未来的日子，每个梦想都实现。唱首祝福歌，我们相亲又相爱，祝福你健康平安。对所有的快乐说拜拜，对所有的快乐说拜拜。亲爱的，生日快乐，每一天都精彩。幸福的花儿为你。好了，学。希望西北刀客越来越好，所有的粉丝身体健康，平安幸福，暴富。不应该感动哭一下吗？这还不感动吗？咋没哭呢？咋还笑着呢？哭得哭。你哭，我哄你，快！一哄你就哭的声音再大一点。我一哄你是啊，我不行了，快哭呀！好了，切蛋糕。太幸福了，这。对，幸福的眼泪。祝生日快乐！哎，给大黄蜂放开。我问你个大直男，哎呀，你们再别说了，我知道我直，请以后再别说了，行不？啊，请你们以后再别说了。圈，你们不要这样让大黄蜂嘛！哎呦喂，这圈一天整得我心惊肉跳。
播着呢，还等会儿我给你打过来。老吴一点都不温柔，温柔啥嘛？有温柔干什么？温柔能养个猎犬吗？以前让这猎犬欺负死了，天天死狗，天天狗把狗打死。好放好放。圈圈，你过来嘛，圈圈！哎呦喂，你说你多吓人一天！你凑到那就凑什么热闹嘛？不行，给你放进去。哎呀，说你是最小的猪团，你让自己不掂量自己。圈圈一天特吓人。大黄蜂那速度。哎，吃粑粑的是哪几个狗？是那个高辈儿跟谁？跟谁？明天咱喂药啊！明天药来了，咱喂药，药喂了就好了。还有谁？还有谁吃粑粑的？老三。老五、老三，那个人家给名了，叫高辈儿，以后就叫高辈儿。钢蛋。啊，钢蛋，钢辈儿，钢蛋。上，灰太狼也吃嘛。明天给这几个狗种点多喂的。上，大黄蜂上。哎呦喂，圈圈，你过来嘛，圈圈！哎呦喂，你嘚瑟个啥你？不知道自己多大吗？哎，一口吞没了都，然后一口咬干了，哎呦！来，铁蛋儿，我叫铁蛋儿，高蛋儿，到底叫铁蛋儿高蛋儿嘛？他妈在不在？人家叫啥名嘛？高配高蛋的，给我整红了，到底叫啥嘛？铁蛋儿，铁蛋儿。你看一圈，哎呦圈，哎呦喂，你多么吓人你！一口真吞没了。好了，上，溜达得了，上，快上！快来！来，快上！回去！你回去！哦，要喝水呢，喝水你喝。黄蜂不咬圈圈，你看咬不咬？不咬。一会儿我给塞笼子，你们说不咬我就塞笼子里面了哦，行吧？你们说的哦。那个圈圈塞笼子咱就不管了，你们说的不咬是吧？是你们说的吧？咬了我可不管哦。一会儿给人家圈圈咬了以后，人家那个山上风大人找你们哦，不要找我哦。你们说的不咬，他俩是好朋友，那我就放一块儿。快进，快进！进来，圈圈，大黄蜂不咬你，大黄蜂跟你可好了，快，上笼子，你两个是好兄弟，讲义气。你看，看这两个好兄弟。这狗还挺仁义的嘛，是不是挺仁义的？见了小的不咬啊，那就给放里面呗。对啊，放里面啊。哎呦，这么那猛把猛东放里面呗啊！你要不要把你放里面试试？你还唬人家呢？自己什么实力不知道吗？啊！上！好狗。来，圈圈。别放！哦，原来不放啊，又不放了。我以为你们要放呢，放我就真放里面了。圈圈。宇哥开播了，要连线啊？没有吧？
哦，开播了。那你们去老头那儿。去，都去。干啥呢？那你开播你打电话不说吗？我以为你打电话咋的了？没事，我过一会儿你下吧。嗯，去对面，我下来。拜拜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